大强哥，昨天中午1点钟啊，我们这里刮起了一场特别大的风，足有10级，大约持续了有20分钟吧，有的树木都给刮折了。走，咱去看一下麦子，有什么情况？倒伏严重吗？啊，你看这边麦子，现在已经发黄了，这边倒伏不是太严重。这麦粒也已经长得非常饱满了。这边就倒伏特别严重了，看，大面积的倒伏。足有5、6亩地吧，这儿。你看这路边上倒伏的也挺厉害。还好啊，这个倒伏情况不是特别的严重。现在已经到了麦收将近的时候，你说来了一场这么大的风，咱这个农民得损失多少啊？真是天灾啊！还好有一点，国家这个给咱种粮食上了保险，如果有倒伏严重的，可以申请保险补贴一些。这样可以损失少一点。好了，视频就拍到这里，下期再见，大家拜拜了。